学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前程学习站第2集数学4、2兵的单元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呢为各位同学准备的这个题目呢，那它是教大家如何去寻找最佳策略。那我们要解决什么问题呢？他说有硬币8枚，那其中7枚呢重量相等，那另外有1枚呢比较轻。那我们要从里面呢把它找出来，但是只能用这个很单纯的等比天平来称。等比天平它就只能称说左右呢的重量有没有一样？一样的话就水平，不一样的话呢，重的会沉下去，轻的会高起来。它没办法去读数，除非你是用砝码。OK， 那最少要称几次才能找出较轻的硬币？那这个最少是要保证找得到，你不能说。老师，我左右各放一个，我很幸运我就达成了，那这样子不算，好吧？好，那我们呢，首先来想看，因为等比天平嘛，那各位同学可能会是想说，我先左边放4个，右边放4个，然后一定会有一边比较轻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轻的在这2堆其中1堆，那接下来呢就变成2对2，左边放2个，右边再放2个，再去比较，轻的也会在某一边。再把它那一堆拿来比较，1对1，一定轻的就会被你找出来。因此呢，我们从4、4、2、2、1、1，总共称了几次？3次。只要3次，我们就能找出来。但是呢，难道这一题一定要用到3次吗？不，我们可以只用2次就把它找出来。那怎么样去把它用2次找出来呢？刚才我们是用2分法，也就是平分。但是呢，3分法呢，我们现在讲的是3分法。它的威力更强大，那怎么去把它做呢？你看我们把它分成3份，那因为8呢不能被3整除，我们就把它左边3个，然后呢右边也3个，留2个在休息。那这时候呢你会遇到2种状况一种状况是这2堆其中1堆是轻的，好。那我们就把轻的保留，譬如说，假设它是轻的，我们把它保留了。那这些都是 OK 正常的硬币好，那这3个一样，也用3分法，一个拿来这边，一个暂时休息。那你看这2个去比较，如果有一边翘起来，那它就是轻的，就被你找到了。万一2边平手怎么办？万一2边平手怎么办？2边平手，那这3个里面有轻的嘛？那你这2个平手，可见一定是正在休息的这个是轻的，就被你找出来了。好，那这是我们先示范说，3对3对2，3对3对2，然后轻的落在其中1堆的时候是这样子。那万一你3对3平手呢？3对3平手呢，我们这样子3对3，刚才是这样。好，那如果它平手的话，代表什么？代表轻的不在这里面，轻的不在这里面。那么正在休息的那2个里面就有1个是轻的。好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把这些拿下来，这些已经确定不是轻的，我们就把它拿下来。那这2个呢，只要左右各放1个，那一样也做出来。所以，如果我们是3对3对2，这边有轻的，一样，我们也在第2次的时候就把它给找出来了。好，那各位同学，你看看这样子，3分法是不是比2分法呢，在寻找的时候更快呢？好，以上是老师为各位同学所做的解答，谢谢各位。